不回信息，是我讨人厌了吗？王红年仅35岁就获得数学界最高荣誉菲尔兹奖，是历史第3位获得该奖项的女性数学家。也曾在大学时因为数学突然变难，就怀疑自己到底擅不擅长数学，甚至因为担心自己不够优秀，王红转去学了半年建筑。后面的事实证明了王红的实力，也肯定了王红的天赋。那么王红这种天赋都会怀疑自己，自我怀疑在人类社会中的普及度可见一斑。自我怀疑本身不是纯粹的坏事，它是一种内心的警报，但过度就会变成内耗、自我否定。尤其是东亚教育环境，从小到大，学业、工作、恋爱一旦面临失败，不仅自我怀疑，还有大量的外部否定评价。比方说，你为什么不从自己身上找原因？老板怎么不踩别人，光踩你呀？本就不富裕的精神世界雪上加霜，自我怀疑很快就要进化成自我否定，彻底走不出困境。我用 AI 做了一个工具，专门纠正这种习惯性自我怀疑，帮我克服心因。原理很简单，借鉴了心理学认知行为疗法中的认知重构，把大脑里自动冒出来的自我否定当做一个需要检验的想法，而不是事实。比方说，把我搞砸了，我有问题还原成这件事儿发生了啥，我遇到什么困难，我该怎么去解决，我怎么就上升到自我否定了呢？从而切断遇到挫折就自我怀疑的链路。我们来快速演示一下，输入咱们遇到了啥事儿，当时是怎么想的，想到啥写啥，心情是怎么样的，也框框选上。好，把情况填好。工具背后的 AI 会根据咱们的输入情况补充追问几个问题，补全事件全码，好做判断。他问我去面试有没有收到具体的失败原因啊？哪些问题自己也没把握？这个挫折是偶然性的还是频繁发生的？其实就是迫使咱们大脑别偷懒，直面受挫经历，揪出原因。这个工具说啊，我这个事儿能说明我准备面试或选择目标岗位还需优化，得复盘面试过程，优化策略，但是不能说明我这个人能力就是不行，以后的努力也不会有结果。如果觉得这个分析准确，可以选这里直接进入下一步。如果有需要补充的，也可以点这里补充上，再进入下一步，来到我是怎么对待自己的。这个工具说啊，我用一次结果否定了自己的能力和未来，投入很多却没有得到结果，本来就会打击人。我会这么难受，是因为太重视，也害怕努力到最后没有意义。面试被拒受很多因素影响，跟面试者有关，也跟面试公司有关。最后的结果是两边没匹配上，不等于面试者单方面很差。承认失望的情绪，找到可以优化的部分，不用一个结果灾难化未来所有可能性。哎，你们听听是不是这么回事儿 ？AI 老师还是这么权威。很多朋友也表示，这道理我都懂，看完就忘了呀。所以啊，我做了个记录过去事件的功能，能回看过去所有的记录，把最常出现的模式揪出来。像我来来回回就那么几个模式，因为一件事没做好就觉得自己不行，因为他人和我这个沟通联系的过程中感情没有到位，没达到我的期待，就觉得自己有问题。同样模式上榜久了，我都能背出来，下次遇到类似情况，脑子就会警铃大作。而我本人调整策略后已经成功上岸，希望看到视频的诸位也能找到心仪的工作。这个工具目前是我自己在用的原型，大家有需要的话可以把这个概念告诉任意 AI， 手搓一个，或者留言告诉我想要，人多的话我做个公开版本。最后就希望咱们能遇事解决事，不要总怀疑自己了。我是卡莉，你 AI 圈的朋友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